好，山陀儿台风呢，在刚才傍晚的5点半钟已经减弱为轻度台风，但是呢，在高雄的观众朋友可能还会觉得外面的风雨并没有变小太多。没错，因为它还是一个台风，所以呢，威胁还是存在的。不过呢，在登陆的当时，它是以中台之姿登陆，所以呢，这风势真的蛮恐怖的。高雄港的2港口也破纪录测出了每秒56.3公尺的强风，也就是17级。的强风强到什么程度呢？看到这个画面，你会以为这货柜屋是不是纸做的？它竟然连3.8吨的货柜整个被强风吹着跑，而另外一边集中摆放的鹰架呢，也是不敌狂风应声倒塌。当然更不用说市区里面呢，到处都有东西东倒西歪，甚至呢铁皮整片吹走的画面到处都是。那在这里呢，很明显可以感受到这个强风的威力。那么尤其呢，今天在稍早之前呢，我们就在连线的同时，在工作的同时，也收到了国家级的警讯。高雄港首当其冲，2港口抽到破纪录的17级强风，前镇渔港13艘渔船被吹着跑。看到没有？也到那个口那边呢，往外飘嘞。原本绑在渔船上的缆绳被吹断，渔船飘到水域，拍摄民众真的是开了眼界。这风势有多惊人？位在前镇区过港隧道旁的货柜场，原本像积木般摆放整齐，重达3.8吨的货柜，硬生生被强风吹落，有的掉落到地上之后，还被强风吹着跑，在地面滑行10几公尺才停下来。另一边集中摆放的鹰架也敌不过狂风，应声倒地，画面震撼。山陀风力惊人，市区也是灾情不断。小港区建成街铁皮随着风势强烈摆动，下一秒整片铁皮被卷起，被强风吹走，拍摄民众吓傻。而寿山通往元亨寺的牌楼一早就被强风吹倒，倒在路面，还好没人受伤。惊人风势持续到下午，连记者上班途中都目击到一心路跟民权路口汽车百货整间店的玻璃全被吹破，一片狼藉，玻璃都碎了。大门都不见了，大门不见了啦，整个被吹倒了。市区中正跟民族路多次出现恐怖怪风，山陀夹带的超强阵风也再次写下纪录。东森新闻在高雄的采访报道。的确，这一次的风雨呢，高雄人可能前所未见，这么强烈的风势雨势是直接侵袭旗津。毕竟呢靠海，所以呢感受也特别的强烈。不但呢路面积水已经淹到了小腿肚，甚至呢多台的机车都被吹倒，泡在水里头。那其实呢庙前路也停电了，有民宅的铁门因此打不开，老人家无法使用呼吸器供氧，也惊动了消防队前往救援。强劲风势加雨势，路上一片雾茫茫，看不清远方。纸板、垃圾也被吹着跑，行道树跟着强风左右摇摆，看起来就快要倒了。山陀儿台风从高雄小港登陆，旁边的旗津首当其冲，也是风雨交加。目前我们所在的位置就在高雄的旗津，那么可以看到呢，我们就在渡轮站的旁边，这里呢在海边的这个风浪是相当的大，海象呢是非常的恶劣。旗津渡船头不止招牌看板散落一地，台风加上天文大潮，旗津市区道路严重积水，最深还一度淹到小腿肚。在这个风雨持续的状况之下呢，可以看到呢，现在比较低洼的道路已经严重的积水了，而且大概呢是到这个小腿肚的一个地方。那么也因此可以看到路边呢，像是这辆车呢，应该是原本车主要把这个车子停在人行道比较高处的地方，怕车子泡水，没想到现在呢是淹了半颗轮胎高。一旁的机车也倒成一排，泡在水里面。更惨的还有这栋大楼，1楼的遮雨棚也硬生生被强风吹毁，掉落地面。幸好当时没有人经过，才没酿成大祸。旗津风雨从早到晚没有停过，日雨量超过150毫米，更吹起14级强风，就传出旗津有地方停电，铁门无法打开。
冰店老板的爸爸还有一名外籍看护受困在屋里面，家人到场焦急打电话确认，因为老人家需要带呼吸器供氧，赶紧请消防队破门协助。家现在状况还好吗？还可以。山陀儿台风登陆高雄，充沛雨量加上大潮不容小觑，民众没事还是不要出门，待在家里面，多加留意小心。东森新闻黄小琪、洪宝清在高雄采访报道。山陀儿台风呢，今天是中午的12点40分，在高雄的小港登陆。结果登陆的时候呢，稍微有一点缓和，因为刚好是在台风眼之后，就真的是整个下午的狂风暴雨。因为呢，这豪大雨下个不停，很多地方都淹水了，包括了豪宅区，甚至鼓山到处都是马路成河。鼓山区的九如四路还有鼓山路附近已经淹到半个轮胎高。那妇人呢是骑车骑到骑楼里面大喊着救命，大家都在躲雨，连躲雨都吓坏了。还有美术馆周边有很多的豪宅，不过呢也都淹水。另外包括了凤仁路跟中华五路、七贤三路等等地方都有淹水的状况。高雄市区在暴风圈内，现在可以看到，除了是有强风之外，也出现了有淹水的一个情形。这边是在这个新华街跟七贤三路，你可以看到哦，现在这个水呢，往下看都是属于这个黄水，而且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淹的这个范围呢是越来越大。山陀登陆之后，大雨下不停，鼓山区九如四路也淹水了，民众淋着雨，拿着扫把清水沟，防止灾情扩大。临近的鼓山路也是灾情严重，水淹半个轮胎深，路面出现黄泥水，穿着雨衣的妇人大雨中跑进骑楼求救。等一下。风雨大到有骑士们直接躲进骑楼，不敢往前了。要牵着就好，不要骑了，不要骑。这个雨就甲真正伤大，较淹水啊。有好几部机车就停在骑楼下，但就怕淹进骑楼，民众不敢掉以轻心。很担心啊，恐怖，太恐怖了。对啊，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强烈的台风。镜头转到明城四路美术馆，整个淹水，民众从制高点拍下来，整个附近泡在水里，连马卡道路也一样淹水了。而在中华路跟青海路淹水造成路过汽车抛锚，驾驶无奈只能下来用推的。一旁看到有公务人员清水沟之后，积水就逐渐消退。而上次出现人墙挡闸门的高雄左营区桃子园路，道路也淹水了。至高画面一看，部分汽机车泡在水里。有了上次经验，住户早早做好防台准备，都立即启动了这个防灾的应变，所以就立即把这个打水闸门装起来。所以目前是没有影响到地下室。一样也在左营区曾子路也淹水了，住户全到大厅防台，车道也堆满沙包应急，淹水灾情不断。高雄凤仁路路面积水，市区中正民族路口也出现积水状况。镜头往南走，中华五路沿路路树倒塌，还有浩志整个被狂风吹倒，汽车走到一半没路走。山陀风大雨大，中华五路淹水，狂风甚至造成小北百货的招牌被吹倒，呈现的逃灾。山陀登陆之后，狂风暴雨，多处淹水，高雄零星灾情不断。东森新闻崔文佩、吴国珍、林晨阳在高雄的采访报道。高雄一淹水，当然最担心的就是车主了。上次呢，大家的噩梦都还记得非常的清楚，没有想到这一次呢，连停在路上你都很难幸免于难。那有一些车子呢是被铁皮砸坏，有的是被路树砸毁，那么更多的车辆是直接泡在水中，差一点就要灭顶，甚至还有机车骑士被卡在路边，就是因为狂风让他动弹不得。轰隆隆的巨响，民宅顶楼的加盖铁皮屋毫不留情地砸到银色箱型车上，另一侧的黑色轿车也难幸免于难。山陀儿台风肆虐高雄，停在室外的汽机车真的惨上加惨，不少老旧铁皮不堪强风，像这样给无辜车辆当头重砸。高雄参与学校外一整排路树被连根拔起，横倒在地。最倒霉的是停在路边的整排车辆，有的车头有的车尾都不幸被砸。而高雄凤山区城北街也有许多车辆遭殃。我们还直击到有招牌是直接横砸，
挡风玻璃。我们只是站在道路的前方哦，如果我们再往前看的话，你可以看到淹水最严重的，甚至已经要将近一台车的这样的一个高度。那事实上呢，我们刚刚也跟一旁的车辆询问，其实如果我们从这个整个现场画面来看的话，总共有4辆车是受困的，不少车辆泡水，近乎快要灭顶。另外还有民众拍下是一名机车骑士卡在大马路口不知所措，这风雨他骑也不是，不骑也不是，一旁被解体的围篱还在风中狂舞，险些砸中他。这个风很大，骑士完全都动不了，完全动不了。骑士卖力想 hold 住欧多拜，显得非常无助，一旁的白色轿车也难以伸出援手。都已经被吹掉了，我的招牌也摇摇晃晃。有一名骑士现在卡在这边动也动不了，车子想要靠近他救他，他也下不了车。但有些摩托车都放在骑楼了，却还是像骨牌一样连环倒。有些车上甚至还卡了不知道从何处飞来的铁皮。不管是铁包人还是人包铁，在风雨无情下，其实都不堪一击。东森新闻综合报道。风实在太大了，所以呢，有很多的防灾准备可能都不够。你没有想到会飞走的东西都飞走了。就在今天，小港登陆之后的台风，为首当其冲的南部地区带来了不少灾情。比如说呢，像是在餐厅骑楼下面的东西，通通都被吹走，包括了瓦斯桶在内。这飞到路上去还得了啊？真的还好，路上是没人的。而另外一间餐厅更夸张，是连2楼的外墙都被吹翻。店面监视器画面拍下店前的情况，狂风暴雨狂刷，餐厅前面地砖整个湿透。只见风越来越大，先是放食材的篮子被吹走，接着纸箱、塑胶椅也跟着被吹飞。但这样还没完，台风山陀儿的威力强大，就连重到不行的瓦斯桶都抵挡不了刮起的暴风，从室内被吹到大街上。山陀儿从高雄小港登陆，空旷处强阵风达到12级以上。这家在第50年的客家菜餐厅，其楼下的东西几乎都被吹不见。老板娘将在监视器所看见的景象PO上网，苦笑称要去捡瓦斯了。这是当时发生的啊？应该今天吧？今天了。而同样是一间客家餐厅，网络上有民众分享小港区红坪路上这间美浓客家美食店，因为不敌强风，上头水塔漏水，水柱往下喷。铁皮墙直接被强风掀起掀翻，当场室内变成室外。2楼桌子、椅子都能看得一清二楚，餐厅看板也直接掉下来。气象署指出，接近台风中心出现约每小时126公里，相当于12级的强风，瞬间最大阵风更可达约每小时162公里，相当于14级风。连在地好几年的餐厅都拿山陀儿没辙。在网络上看到影片的网友也留言，台风帮您免费拆屋，只能改成开放式餐厅了。东森新闻综合报道。同样也因为强风，在高雄仁武有一家槟榔摊车是直接被狂风吹走，当然连抽屉里的钱都来不及拿了。还有三民区的民众放在骑楼的佛堂铁柜，这么重的东西也可以被强风吹翻，还在空中翻了好几圈。路边摆放的铁柜前后摇晃，下一秒立刻被强风吹翻。过没多久，另一边的铁柜也被吹飞，整个横空飞跃，翻了几圈。山陀儿台风在高雄吹起狂风，位于三民区的民众家中佛堂门口的置物铁柜被整座吹跑。民众起床看到这个景象，相当惊吓。像我们隔壁的柜子都被吹过来，那另外一边他们的招牌也是被吹走了。对，然后路上都是树叶啊、树枝啊，还有一些窗户还是什么东西在那边乱飞。仔细看，铁柜上早已预先摆放4个旗杆固定座来加重，还是抵不过强劲风力。摆放在室外的物品也飞走，还有东西直接被吹到骑楼尾端，铁柜也已经歪曲变形。风力多强，连成年男性都很吃力。我一个人。一个男生站上去，其实会有点站不稳的那种感觉。台风来势汹汹，室外的东西全部难逃波及。设置在骑楼的槟榔摊，老板娘不过进去屋内躲风雨，
不到30秒的时间，一阵强风吹来，摊车仿佛长脚，顺时针缓慢转半圈后，就在马路上被吹跑。抽屉中的钱也都来不及拿。山头儿的风势太强，灌进室内，竟然连家都没了。爸，我家要没了！天花板装潢一条一条全部掉下来，灯座悬挂一半，内部结构裸露，民众看了好傻眼，直呼要没家可住。而有些店家也受损惨重，在地经营20年的牛排馆，屋檐全部塌下，抽油烟机掉在地上，铁质流理台也四散各处，已经完全看不见店内。山头儿台风持续在高雄打转，即便强度逐渐减弱，威力依旧不容小觑。东森新闻综合报道。好，山头儿台风现在还在高雄的上空哦，不过不但是风强，而且雨还很大。这瑞丰夜市还有办法开吗？我们连线请记者李代娟来报道。瑞丰夜市你可以看到，原本在这个时间，他们应该是要灯火通明，全部都要亮，要开灯，要营业。可是你可以看到，现在目前这边都是暗的，主要就是因为在下午13级风的影响，瞬间这里整个一片狼藉。尤其你可以看到，像这个羊肉串，它整个摊子呢是往旁边倾倒，旁边的这个地方呢，包括了这个冰箱的部分，其实是原本是在这个位置，全部都往马路上来靠。还有你可以看到这里哦，其实呢有摊商他们早就知道说风力会很强，所以他们是2个摊位把它连在一起，用这个绳子给固定。但是它原本是这样直的，瞬间被吹到是往旁边来移动。刚刚摊商赶紧再来绑紧一次，而且你可以看到，我们也掌握到了独家的一个瞬间，当时一个风力可以看到，当时的风力之强，有的这个摊位它是直接是往前给扑倒。这个地方呢，现在大概预估要2天的时间才有办法来进行修复，主要是因为还有一些店它其实现在是没有停电的一个状况，尤其是你可以看到这个冰箱里面，他们冰箱里面其实是有放一些食材的，像是在旁边的这个冰箱就放着一个一个的羊肉串。那么因为现在这个地方呢没有这个电力的一个状况之下，这个摊商呢必须要赶快的过来，否则里面的食材就会腐坏。也因此在刚刚的这个风力还有雨势稍小的时候，有一些摊位的这个摊商都已经来做处理，希望能够赶快恢复原本的状况。再把镜头交还给棚内。台风其实还没有真的走呢。回顾山头儿行程到登陆，一路是以怪台的路径跟台湾纠缠，大部分时间都在原地踏步。因为呢，它是眼墙周围的风雨最强，所以呢，今天中午也在高雄出现了破纪录的风速，打破当年塞洛玛台风创下的纪录。不过呢，现在台风还没走。现场呢可以看到呢，整个是风强雨骤的一个场面，包括呢这个强风一吹来呢，其实路边呢相当多的扛棒帆布呢，还有呢这个码头旁边的这个铁皮的围篱呢，都已经被吹倒了。山头撞进陆地前，高雄先吹起致灾性强风，港口货柜飞天。高雄港在10点24分标出测站历史纪录，每秒56.4公尺，相当于17级风。随后在10点54分再破纪录，每秒57.2公尺。在11点19分更出现每秒63.1公尺超狂阵风，风力突破17级，让风速计算机宕机，变成99级阵风。因为刚好高雄过去47年来没有台风登陆，就会发现有一个超过17级的，接近每秒66公尺左右的阵风出现了。风力惊人外，夹带的雨量也很可怕。基隆瑞芳单单1天雨量就破500毫米，达到超大豪雨标准。民众拿水桶救家，累计3天以来，台东金针山雨量破1500毫米，台东金峰、卑南和屏东春日雨量都破1000。最让气象专家跌破眼镜的是诡谲的路径。那比较特别是它移动比较缓慢，因为这个就是秋天，我们很多的系统在我们的台湾附近啊，所以因此它的导引气流是比较不确定的。原本预测路径从东部海面北上，擦边过台湾，后来西修，从南台湾登陆，没想到都到了家门口，却原地慢跑，整整延后1天才登陆。别说是台湾气象署，世界各国气象单位统统摸不透。山头也创下台湾气象史上秋台登陆高雄纪录。虽说预报本来就有误差，山头从行程到登陆，一路以怪台风格跟台湾纠缠。东闻新闻张腾、徐家康在台北采访报道。山头儿台风现在呢就在高雄跟屏东的上空，不过现在还是轻度台风，所以呢麻烦的是有很多地方开始停水了。
自来水公司呢，今天下午紧急发出了停水通知，影响的范围包含三民区、鸟松区、前镇区、仁武区、苓雅区、凤山区，总共有20万户，因为台电停电影响到了供水。那停水的时间会从今天下午的3点多一直停到明天的凌晨0点钟。所以呢，在今天的午夜之前，高雄的民众可能要特别自己注意，没有水该怎么度过今天晚上了。因为呢，很多人都以为，其实呢，强风豪雨的时候，只要躲在室内就没事。但是呢，今天的风雨实在大到夸张，因为呢，在登陆的当时，高雄17级的强风，连饭店你可能都觉得不安全了。因为呢，知名饭店的无边际泳池、池畔的木地板全部都被吹掀，还有饭店大门差一点被吹开，还要出动数十名的员工压住大门，才勉强能抵抗风雨。玻璃门外风强雨大，饭店出动好几名员工压住大门，避免暴雨灌进室内。地上满满都是用来吸干地面积水的毛巾。山图尔台风从高雄登陆，当地吹起17级强风，一间知名5星级饭店不敌暴风侵袭，大片玻璃门眼看就要被吹开，数十名员工死压住大门，严阵以待。同样在高雄，另一家5星级饭店知名的无边际泳池被吹得像是海浪，一波一波冲上岸边。陡大雨点落下，大雨被狂风一阵一阵吹进泳池，风力强大到泳池边木头地板也撑不住，整块掀起。可以看到池畔木地板有一大块都被强风卷起损坏，露出底下的铁架。幸好泳池结构稳固，没有造成更大损害，但也不难发现山图尔的破坏力的确惊人。住宿在饭店的香港旅客表示，狂风吹到整栋大楼摇晃不停。哇，好厉害！从来没有试过在高楼下是一直摇啊摇，在晃啊晃啊，在船上的感觉。旅客一边受访，一边还能看到后面柜台上方的吊灯也在左右晃动，暴风吹得整栋饭店都跟着摇。超过200名旅客和员工都在饭店内避难。眼看外面风势雨势逐渐增强，这间饭店霸气决定，今晚所有旅客都可以免费续住。对，那因为我们饭店就是非常的担心旅客在今天中午退房之后外出会有不必要的危险，对，所以今天诚毅酒店就开放，所有今天续住的旅客都是免费的住宿。除此之外，今天留宿于饭店的旅客还可以免费享用高级下午茶，隔天早上还能享用自助吧早餐。其实你们可以不这样做的，你们能这样做就很好了。很关心你们的旅客。旅客表示，原本都已经准备要吃泡面，没想到饭店突然霸气宣布，不仅住宿免费，还提供高级餐点，暖心服务让旅客就算在猛烈台风中也能安心度过。东森新闻由钟佩黎静综合报道。真的，今天台风登陆的同时，你根本就出不了门，因为呢，高雄港的2港口就有破纪录的测出每秒56.3公尺的强风，也就是17级的强风，强到什么程度呢？货柜大概3.8吨这么重的东西，竟然就跟保丽龙一样，一吹就吹跑了，甚至呢，连这个船呢也是非常非常的重，竟然也会被吹着跑，甚至另外一边集中摆放的鹰架也不敌狂风，应声倒塌。那在这里呢，很明显可以感受到这个强风的威力。那么尤其呢，今天在稍早之前呢，我们就在连线的同时，在工作的同时，也收到了国家级的警讯。高雄港首当其冲，2港口测到破纪录的17级强风，前镇渔港13艘渔船被吹着跑。看到没有？已经到那个口那边呢，往外飘嘞。原本绑在渔船上的缆绳被吹断，渔船飘到水域，拍摄民众真的是开了眼界。这风势有多惊人？位在前镇区过港隧道旁的货柜场，原本像积木般摆放整齐，重达3.8吨的货柜，硬生生被强风吹落，有的掉落到地上之后，还被强风吹着跑，在地面滑行10几公尺才停下来。另一边集中摆放的鹰架也敌不过狂风，应声倒地，画面震撼。山托风力惊人，市区也是灾情不断。
小港区建成街铁皮随着风势强烈摆动，下一秒整片铁皮被卷起，被强风吹走，拍摄民众吓傻。而寿山通往元亨寺的牌楼一早就被强风吹倒，倒在路面，还好没人受伤。惊人风势持续到下午，连记者上班途中都目击到一心路跟民权路口汽车、百货整间店的玻璃全被吹破，一片狼藉，玻璃都碎了。大门都不见了，大门不见了啦，整个被吹倒了。市区中正跟民族路多次出现恐怖怪风，山陀夹带的超强阵风也再次写下纪录。东森新闻在高雄的采访报道。台风登陆的同时，高雄人应该呢感受蛮深刻的，因为这次吹出了17级的强风，前所未见。当然，还是有人必须要从风雨当中出门，被吹到完全无法前进，只能斗退路，穿雨衣都没有用了。有的人呢是因为被强风吹到，只能够抱着好志感才不会被吹走，更不用说机车骑士，连人带车直接被吹翻在地。这名男子拿着被吹折的伞过马路，但是还没有走到对面就被强劲的风力给吹了回来，人还一直被吹着跑。而这位先生干脆放弃撑伞或是穿雨衣，直接顶着风雨过马路，连货运车司机下车开个门，人也被吹跑。山陀儿台风在高雄港吹出了17级的飓风，市区阵风也在13、14级，穿雨衣也抵挡不住风雨。不止路人被吹着跑，机车骑士更是被吹到惨摔。而后方的路人这时紧抱着好着杆，以免被吹倒。没关系啊。刚才是为什么会倒啊？刚才为什么会倒下来？风太大。星光路口的白衣骑士直接被吹翻，而载着小孩的家长则力抗强风，生怕摔倒伤到了小孩。还好现场有名热心的男子协助摔车的机车骑士能够爬起来。而这位阿嬷坚持要在风雨中骑单车，但是强风吹着她一直倒退路，人都被吹得站不稳了，怎么可能骑得动车？但是阿嬷坚持要把单车骑回去。记者协助阿嬷停好单车之后，先走路回家，只希望在风雨中出门的人可以平安的回到家里。东森新闻的高雄综合报道。这次的山陀儿台风不是只有风大，雨也很大，而且是直接侵袭高雄，像是旗津的路面就有很多地方都积水淹到了小腿肚这么高，还有机车呢也都被强风吹倒泡在水里面，庙前路也都停电了，所以有民宅的铁门打不开，老人家无法使用呼吸器来供氧，惊动消防队前往救援。强劲风势加雨势，路上一片雾茫茫，看不清远方。纸板、垃圾也被吹着跑，行道树跟着强风左右摇摆，看起来就快要倒了。山陀儿台风从高雄小港登陆，旁边的旗津首当其冲，也是风雨交加。目前我们所在的位置就在高雄的旗津，那么可以看到呢，我们就在渡轮站的旁边，这里呢在海边的这个风浪是相当的大，海象呢是非常的恶劣。旗津渡船头不止招牌看板散落一地，台风加上天文大潮，旗津市区道路严重积水，最深还一度淹到小腿肚。在这个风雨持续的状况之下呢，可以看到呢，现在比较低洼的道路已经严重的积水了，而且大概呢是到这个小腿肚的一个地方。那么也因此可以看到路边呢，像是这辆车呢，应该是原本车主要把这个车子停在人行道比较高处的地方，怕车子泡水，没想到现在呢是淹了半颗轮胎高。一旁的机车也倒成一排，泡在水里面。更惨的还有这栋大楼，1楼的遮雨棚也硬生生被强风吹毁，掉落地面。幸好当时没有人经过，才没酿成大祸。旗津风雨从早到晚没有停过，日雨量超过150毫米，更吹起14级强风。不过还是有民众不怕风雨，穿着雨衣涉水出门，到附近的超商觅食买东西，顺便出来晃一晃。谢谢。可以啦。我在多点而已。对啊，快快。
山陀儿台风登陆高雄，充沛雨量加上大潮不容小觑，民众没事还是不要出门，待在家里面，多加留意小心。东森新闻黄小琪、洪宝清在高雄采访报道。刚才你看到的是在高雄旗津，你可能想说那是因为在海边，所以风雨才那么大。那更不用说这次登陆的地点高雄小港了，因为呢有好几家的超商都被吹烂。那主要也是因为超商都是落地窗，所以大门呢被强风一吹，几乎都掉了。天花板、货架东倒西歪，现场一片狼藉。还有超商的吉祥物是直接被吹到马路上。民众拍下正对面这家超商，天花板被强风直接吹跑，整片玻璃还有大门也已经倒下，门口还有物流箱瓷砖散落一地，看起来相当狼狈。台风才刚登陆没多久，超商的门就被吹没了，让目击民众吓得报警。被强风袭击的超商呢，左右两侧的玻璃全破，惨不忍睹，而且呢，天花板整个往下沉，线路也被扯断。这家超商位于高雄小港医院附近，台风还没有来之前，超商就有大片瓷砖被风吹落，当时店家还在玻璃上贴上瓷砖掉落危险等字样。想不到台风登陆之后，把整面玻璃给吹倒，灯条、天花板、钢筋都外露，里面货架、柜台、收银机东倒西歪，仿佛废墟一般的景象，可见当时瞬间风力有多强，连常来消费的民众都吓了一跳。比风台较厉害啊，还就会震惊哎！你说像这样台风吹的话，这个还不会倒，这个门怎么都不见呢？超商现场已经拉起封锁线，目前并没有接获有人员受伤。山陀儿台风从高雄小港登陆，带来强劲风势与雨势。不只有这家超商遭殃，有民众下楼想买个泡面，同样发现住家附近的超商大门门框与玻璃被摧毁，直接倒在骑楼机车上，让他迟疑到底还要不要进去消费。还有这只超商吉祥物也受不了强风，被吹到马路中间。超商人员担心会影响到交通安全，赶紧出动将它拖回去。在台南，虽然风雨没有高雄强烈，但是超商也一早做好防台准备，每一扇门跟每一个玻璃窗都贴满胶带，防止门窗被破坏。想不到还是有超商的门破裂，只能先用胶带把裂缝贴起来，搭配物流箱挡门，防止强风再灌进去店里面。台风山陀一登陆，就让好几家超商大门被吹爆，也让平常台风天要仰赖超商过日子的民众好傻眼。东森新闻黄小琪、洪宝清在高雄采访报道。到处都有玻璃门、玻璃窗被吹爆，那就更不用说铁皮屋了，因为到处都可以看到铁皮屋被吹掀，看起来真的很惊悚。在旗津呢，我们还发现了有铁皮屋顶掉落，刚好割断电线，而这掉下来的电线呢，竟然击中了经过的男子，让他当场触电。而小港呢，甚至还有警卫亭被强风吹翻，让警卫因此困在里头。铁皮屋顶就在眼前被狂风撕开扯下，甚至扯到一旁的水塔跟电线冒出一阵火光，吓得对楼民众惊吓不已。还有狂风像是无形的手，将整片铁皮屋顶不留情掀开，撕成一片一片，到处乱飞。高雄民众从制高点拍下对面公寓的顶楼，已经光秃秃。太回来吧。另外这一户铁皮侧面连着正面一起被扒开，被狂风狠狠扯下，还有便当店的招牌甚至毫无招架之力，砸到地面，触目惊心。高雄多地刮起13级以上强阵风，迄今中州3路就发生有电线被铁皮割落，造成触电意外。警消到场时，现场还爆出阵阵火光，大雨中地面上仍旧在冒着白烟。就在3号中午，一名29岁叶姓男子刚好经过这里，被垂落的电线击中，造成脸部和右脚踝有4到5%、1到2度电击伤，立刻被送医急救，幸好人清醒，伤势状况稳定。提醒民众在风雨中真的要很提高警觉，除了铁皮、电线、瓷砖都很危险，还可能发生这种情况。警方小心翼翼将一名男子从警卫亭中背出来，狂风中他的拖鞋被吹走一只，人险些站不稳。
高雄小港分局在3号中午接获报案，大业南路这间警卫室被瞬间强阵风吹翻，90度侧躺，59岁的陈姓警卫受困在内，幸好员警协助之下顺利脱困，只有手脚擦挫伤。台风天室内也可能1秒变室外，室外也会到处暗藏危机，提醒您千万别大意。东森新闻综合报道。这个铁卷门并没有被吹坏，但还是打不开，因为停电了。在高雄旗津，这名老翁就是因为停电导致呼吸器无法供电，那偏偏呢家楼下的铁卷门也打不开，这样子可能会有生命危险。还好看护赶快联络上冰店的员工，请消防人员去开铁门。是因为没电没法开门，是不是？对。消防人员台风天来到高雄旗津庙前一间冰店，紧急锯开铁门。因为山图儿台风导致停电，铁卷门无法开启。冰店老板年迈的父亲受困其中，如果不赶快开门，担心会有生命危险。老人家在里面需要呼吸器就对了。对。结果没有办法供氧。对，我联络他里面的那个外佣，消防协助把铁门锯出方形洞口，冰店员工这下才能爬进屋内，放下心中大石。而在小港区的桂林里和庄夏里，也有民众拍下雨中电箱爆炸烧成焦黑。高雄停电累积超过10万户，而北到桃园也出现大量停电惨况。听到是什么声音？我都砰砰安尼，我咱讲无听，我有听呀。砰2声哦。对呀对呀。是哪边？就我听你咋遐？再给派人来修理呀。许多民众在家都听到电箱爆炸声响，投诉里长。还有荣同做佛像的工厂老板透露，幸好当时没有上班，否则机器运转突然停电，损失恐达数十万。蹦几下鸟，就没电啦。你这边会不会有影响啊？我这边是那很快还好了。目前有少部分还在生产。这个生产的那个时间如果没电的话，它这个交货上就产生困难。山图儿来袭，全台各处都有大停电。虽然台电已经紧急抢修，但民生已经受到影响。东森新闻综合报道。让高雄人受到更大影响的就是很多地方都淹水了，像是鼓山区的九如四路还有鼓山路附近已经淹到半个轮胎高，大家都不敢骑车了。还有美术馆的周边明明有很多豪宅，没有想到这次又再度的淹水，包括了凤仁路跟中华5路还有七贤3路都有淹水的状况。高雄市区在暴风圈内，现在可以看到，除了是有强风之外，也出现了有淹水的一个情形。这边是在这个新华街跟七贤3路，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水呢，往下看都是属于这个黄水，而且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淹的这个范围呢是越来越大。山图儿登陆之后，大雨下不停，鼓山区九如四路也淹水了，民众淋着雨，拿着扫把清水沟，防止灾情扩大。临近的鼓山路也是灾情严重，水淹半个轮胎深，路面出现黄泥水，穿着雨衣的妇人大雨中跑进骑楼求救。等一下。风雨大到有骑士们直接躲进骑楼，不敢往前了。要牵着就好，不要骑了，不要骑。这个雨就甲真正伤大，看淹水啊。有好几部机车就停在骑楼下，但就怕淹进骑楼，民众不敢掉以轻心。很担心啊，恐怖，太恐怖了。对啊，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强烈的台风。镜头转到明诚4路美术馆，整个淹水，民众从制高点拍下来，整个附近泡在水里，连马卡道路也一样淹水了。而在中华路跟青海路淹水造成路过汽车抛锚，驾驶无奈只能下来用推的。一旁看到有公务人员清水沟之后，积水就逐渐消退。而上次出现人墙挡闸门的高雄左营区桃子园路，道路也淹水了。制高画面一看，部分汽机车泡在水里。有了上次经验，住户早做好防台准备，都立即启动了这个防灾的应变，最重立即把这个打水闸门、防水闸门装起来。所以目前是没有影响到地下室。一样也在左营区曾子路也淹水了，住户全到大厅防台，车道也堆满沙包应急，淹水灾情不断。高雄凤仁路路面积水，市区中正民族路口也出现积水状况。
镜头往南走，中华五路沿路路树倒塌，还有浩志整个被狂风吹倒，汽车走到一半没路走。靠等来，没归了。三拓风大雨大，中华五路淹水，狂风甚至造成小北百货的招牌被吹倒，呈现的逃灾。三拓登陆之后，狂风暴雨，多处淹水，高雄、林新灾情不断。东森新闻春配吴国珍、林晨阳在高雄的采访报道。高雄的风强雨骤，其实呢晚上并没有停下来。仁武的成和街水一度淹到大腿，连超商都进水了。现在呢，居民也忙着清理。我们连线记者李黛娟。高雄仁武目前是下着毛毛细雨，不过在今天下午，其实这里下非常的大，而且是短短的几个小时就下了200公里的一个雨量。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在成和街，这个地方的一个超商，其实它已经比较高了，但是在今天淹最深的时候是有淹进到这一个超商里头，所以你可以看到它里面还写着小心地滑的这个架子还搭在那，你可以看到里面其实地板都还是有湿滑的一个情形，而往旁边看，因为真的是淹得太高了，所以有车子呢，机车是直接呢移到了这个比较高处的一个地方。到底是淹得多高？其实那时候大概是淹到了有大腿的一个高度，而且是这整条街的一个情况都是如此。目前其实在刚刚水才刚退，所以这边的这些住户他们其实现在很忙，因为忙着要来做清理哦。你可以看到呢，旁边这个是娃娃机店，不过夹娃娃机店里头呢，它其实都进水哦，而且你可以看到呢，它其实在这个地方哦，进来到里头的话呢，都是有这个地板都是水的一个情形，所以刚刚也有稍稍做了一些清理，但是目前这个水的情况还是蛮严重的。这里呢的住户说，在上次的这个凯米台风呢，其实淹得更严重一些，只要这个地方待会再连续下的话，还有可能再淹水。之前大概是淹105公分。这一回淹的一个情况呢，大概是有淹到了这一个住户，他们架高了地面之后，淹到了里头微微的一个情况，所以这边的人都有做防水闸门，那么就希望能够来减少灾害。可以看到，在目前为止，这个地方的住户呢，他们都是忙着来做一个打扫。现在的雨稍退，不过他们担心接下来还有满潮的一个情况，如果再持续下，还有可能再淹。这是你看到他们趁着这一个雨势稍小的时候，在做清理的一个最新情况，再把镜头交还给棚内。